Now that the fear's gone, tell me, can you feel me? Now that I turn the lights off, can you see right through me? With that black dress off, you got nothing to prove. There's something sinister to me. There's something sinister to you. Hello， 大家好，我现在刚起床。它中间这个棉花糖特别好吃，我喜欢。哎，别，好烫！今天天气这么好，我们就来做一个一边化妆一边跟你们聊天的视频。每次头发你看就会勾在这上面，有时候不小心揪到头发就会扯痛它。那我们现在就来开始化这个妆吧。水真好喝，哎呀，其实我化妆的步骤啊，几乎都没怎么变过的。先遮瑕，我最近脸上长了很多闭口，然后听说那个什么菌菇水好像湿敷会对闭口特别好，湿敷才有效果，针对闭口是吗？是真的吗？麻烦你们弹幕告诉我一下。我现在就用这个打湿的 Beauty Blender， 把我的遮瑕给拍开。其实这个遮瑕吧，我觉得有的人买回去用了之后觉得很干，我觉得这个是肤质的问题。所以化妆品这个东西，有的时候大家想让我推荐，尤其是护肤这种啊，我特别害怕推荐的不好，就是你用了回去效果没有我的这种效果这么显著。但是吧，这个真的是会跟肤质有关，所以我经常会跟大家说，一定要有机会的话去专柜尝试一下。我这个 BB 蛋特别脆弱，你看我就是有一次洗的时候指甲把它给抠破了。好，遮瑕遮完之后，你看黑眼圈基本上就被遮盖掉了，然后没有遮盖掉的就用粉底来上。粉底呢，我今天用的是这两支，一个是兰蔻的奇迹薄纱，之前 vlog 有跟大家做过实测，我觉得它妆效很持久。还有就是迪奥的这一款Forever Undercover。先来上脸部的高光区，它给我的感觉就是比较轻薄而且持久，一般厚重的粉底也才会持久，像这种轻薄的粉底也能够达到这种持久的妆效，我觉得是挺好的，挺不容易的。好，现在上好了，现在呢再用迪奥的这一支，因为迪奥这支你看它粉质就稍微会粘稠一点点。这几天皮肤感觉不是特别好，有一点容易卡粉。上妆之前呢，我先涂一个润唇膏，这个是 EOS 的。底妆上好之后就是散粉，这个是乌米。等会上眼影呢也会比较好上，眼睛不太容易积线。今天眉笔用的是 Miniso 这个15块钱一根的，这个真的是又平价又好用，我希望它不要停产。你拿在眉笔的尾端，你就用这个扫过去的力量去画眉毛，这样画出来每一笔呢都非常的自然。经过我无数次的修改，终于算是比较对称了吧。今天我要用到的眼影盘是 Dating Urban Decay 的 Cherry 盘，这盘的颜色是比较红色系的，因为我今天就是想画一个比较温柔、比较春日、比较樱花的那种风格，所以今天就选它吧。第二格的这个米色，给眼睛打个底。接下来我要上一个主的眼影色，用的是这个是 Innisfree 月诗丰盈的。接下来用第四格这个有点肉桂粉色的，直接把它铺在眼皮上。这个面积就比刚刚的那个范围稍微小一点点，只刷在你的双眼皮褶皱上就可以了。看到吗？就整个眼睛上面铺了一个这个粉色作为主色。再下来上这个颜色叫做什么 ？Dye Village， 上在这个部分，然后往前晕染。然后现在再用这个小刷子上面沾的余粉呢，扫一下三角区，就是眼角的这个三角区。沾取这个亮片色叫做 Turn On。
还是眼影的这个深色的主色调，沾一下它，我要画在我的眉毛上，让我的眉毛这个棕色看起来跟我的眼影还是有一些呼应的。但是呢，要注意上的不要太多了。今天这个眉毛是个红色的眉毛。好，眼妆画好之后就要开始画睫毛啦。这个鼻影我觉得颜色还挺好用的，看我鼻子又开始起皮了，我不知道为啥，这几天是怎么了，我面膜贴的少了吗？也不少啊。哎，这个相机吃色，我真的不能看着它去化妆，会画的脸特别花。这个高光已经快被我用成稀巴烂了，刷一下鼻头，看起来是不是鼻子就立刻高了很多。在颧骨突出的位置，腮红今天用的是无印良品这个橘色的。口红呢，用的还是这个 BBIA 的24号色。这颜色真的好好看啊！啊，天哪，这颜色也太好看了吧！这个口红颜色我真的很喜欢。我现在这个整个脸上的妆呢就已经全部画好了，口红一涂之后就觉得整个人就特别有气质，如果没涂口红就像是生病了一样，对吧？哦，我没画眼线，眼线呢就是这个 BBIA 的，也是跟口红是一个牌子的。现在画眼线就是只画眼尾，因为我现在讨厌卸妆卸眼线，把三角区这里补一下就可以了。好，这边就是画了眼线的，就会显得眼睛呢比较大，眼妆也比较完整。这边就没画，是不是画了眼线显得比较好看？现在两边眼线都画好了。还能够喜欢今天的视频，别忘记给我的视频点赞转发，也有福利要送给大家，记得要看到文末哦。好啦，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啦，我们下次再见，拜拜。素颜暴击，我是白云，他是黑土。哎妈，水太烫了，我做这么傻的。